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红红，这是我的小宝宝彤彤。大家好，我是彤彤，我是妈妈的宝宝。大家看到视频，把这一段视频看完，给个双击，点个关注呗。我经常咳嗽，叔叔阿姨，每次听到小孩的咳嗽，我感觉我心都碎了。反正每次都治不好，就从3岁上学开始嘛，一次感冒治好之后，每次只要变天呀，就是换个气候呀，换个季节呀，他就是咳嗽的。尤其是晚上特别严重，有时候咳得我一晚上都睡不着，感觉有时特无助。去医院吧，医院说支气管炎。没办法根治，就是开点药吃一吃，我也不知道咋办了。有没有朋友知道有比较好的方法的话，告诉我一下，我会非常感激你们的。养孩子不易嘛，大家都一样的。治咳嗽的方法给我妈妈说一，看到本视频的叔叔阿姨们，请给我们一个支持。小彤彤再次感谢你们。